2021士林官邸郁金香展和你相遇，11万株缤纷花海在早春的台北浪漫盛开了。今年仍然以郁金香的故乡为策展的理念，现场规划了土耳其、欧洲、荷兰以及日本3个国家的风格，打造了4款不同特色的展区。这次展览是总计有11万株的郁金香。那我们这次的展览特色就是带着大家从郁金香的发源地土耳其到欧洲的荷兰，甚至到日本，都可以看到3个国家的郁金香，甚至是让大家带着大家不用出国就可以在台湾赏到郁金香。大家去土耳其就一定要去搭热气球嘛，所以土耳其展区内我们有利用热气球的布置，让大家可以感受到土耳其的氛围。那在荷兰展区这边，我们有布置了风车、木鞋，甚至是邀请到一个想象空间的洪荣杰老师为我们彩绘了一个3D 墙。那3D 墙呢是一个荷兰运河的缩影，让大家可以坐着想象自己坐在船上，然后游这个荷兰阿姆斯特丹运河屋的一个情景。那甚至到日本展区，大家可以看到一些鸟居、祈福钟，甚至是利波士特有种的郁金香。这次大概是接近20种啦。那主要的花色有包含红色、黄色、白色、紫色，甚至橘色，还有一些双色的，包含红色、黄色、双色、红色、白色、紫色、白色，还有甚至有一些比较花型是羽状的一些郁金香。事实上这一次呢，我们希望大家都从我们这个福林路大门口进来。那我们在门口有做一个体温量测的动作，希望大家都从福林路大门量测体温没有问题之后再进来。那除此之外，希望大家赏花的时候也务必戴上口罩。我们其实是希望大家能够进来就戴口罩，因为事实上毕竟人潮也是相对比较多。那也是希望大家能够健健康康的。那大家如果很担心人多，也欢迎大家上我们士林官邸旅客的粉丝团，甚至我们的官网，都会在平日的下午3点跟假日的早上11点跟下午3点来告诉大家，目前官邸的人潮多还是少，大家可以评估什么时间点来赏花。那因为郁金香的花期也相对比较短，也建议大家多多利用这几天的假期能够前来赏花。还有就提醒大家，早上时间是人潮比较少的，也是对大家防疫也是比较好的。2021士林官邸郁金香展和你相遇，园区内荷兰、土耳其以及日本展区各自呈现出当地的风景文化，充满着浓浓的异国风情。而11万株各式各样的郁金香交织成缤纷的花海，包含了红、黄、紫、白双色，另外还有羽状郁金香，让大家大饱眼福，不用出国就能够体会异国的风情。